南投草屯的疗养院设置社区复健中心，嘛规划艺术治疗身心的课程，特别来举办着老汤阿门新企业的画展，和复健中心的学员来分享着因缤纷的作品。草屯疗养院台中代理区设置生活体验店社区复健中心，甲大家分享艺术世界。生活体验店就像拉住船的绳子，然后老师让我看见爱，然后让我看见希望。那经过老师的敲手，就会就是好像没有那么难，好像可能就把它艺术治疗老师即摆画展运用的创作材料是代表中心和新生，学生也当用画笔来教家己对话。其实他们的本质是好的，只是他们没有被人家发现。那这次透过老窗户，把它变成另外一个画作，让他们在觉得说，我自己是还蛮有用处的。画展当中，每一件作品拢充满学生的想象，想要教民众分享。华视新闻看起来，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